澳门和记电讯表示，目前客户转用 3G 服务的情况理想，公司对于未来 3G 市场抱乐观态度。梁安琪报道。澳门和记电讯行政总裁冯清微表示，目前客户转用 3G 的服务情况理想，当中是使用 3G 多媒体服务中以浏览新闻、音乐等网站居多。他又说对 3G 市场抱乐观态度，毕竟澳门对 3G 网络和流动服务的需求仍然不断增加。我想最重要就是我们应该朝着澳门的电信管理局都希望 3G 的牌照发了给我们网络商之后，都应该要市民多些去吸收这个高速数据，对他说的就是他生活模式要改变他们，但是他可以很快拿到资讯，也都以高速拿到资讯，这些是可以尤其是随时随地不需要固定在一个位置，对工作对他们个人的私人的生活都很大的帮助。他说公司会不断推出优惠吸引顾客，亦都不排除 3G 费用有下调的空间，但目前公司比较重视提供更多切合市场需求的流动数据服务，包括最近推出因应客户需求而提供的弹性月费计划等等。另外，澳门和记电讯邀请传媒线上有安排表演和抽奖活动。澳门电视台记者梁安琪报道。